你现在可以拥吻你的妻子了。王嘉良一袭白色西装，许维恩披上头纱，穿着深 V 婚纱。他们去年11月11号登记结婚，如今过了一年，终于补办婚礼。这天也是许维恩41岁生日。你的温柔改变了我刚毅的个性，你的勇敢也改变了我做事的态度，最重要是你的笑容也融化我像牛一般的脾气。谢谢你愿意陪着我度过接下来的下半辈子，接下来只要有你的地方，那里就是我的家。我爱你老公。誓词感动现场每个人，站在两旁的伴郎伴娘也大有来头，包含世元界、房思瑜、廖允杰、曹佑宁等人，几乎是实境节目的聚会。我本来伴郎伴娘我就说这是我跟维恩身边最帅最美的朋友，资源都已经拱出来，对，你们自己想办法，叫他们自己去凑。如果有对到眼就等等，就接着用新人变媒人许维恩、王嘉良证婚仪式完接受媒体访问，谈到两人狂哭。很帅啊，然后觉得很开心，觉得很幸福，然后看到他哭我真的也一直留不住，就是忍不住一直在流眼泪。而且我发现我只要一难过一哭我真的会语无伦次。我有预期到，但是我没想到我彩排的时候我就泪崩。对，他在彩排就超感动，幸福新人也被问到备孕进度。今天先放过我们。对，先放过我们，先养精蓄锐，我们先放过自己。 对， 对对对，先放过自己，不然身体会跟我们抗议。前一天虽然睡得好，但为了婚礼睡得不长，许维恩、王嘉良要大家放过他们，毕竟这天大喜之日充满粉红泡泡最重要。 TVBS 新闻刘玉君巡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